输了，你叫我干什么都行。你好，你是谁啊？我在网上分析了你很多的视频，我觉得吧，你的水平也就那样。以我的技术，我至少能让你三分。你确定？我今天就是专程来挑战你的，敢不敢跟我来一局？这么自信？如果我赢了你，你就要在网上发一个视频，向大家承认我比你厉害，敢不敢？那如果你输了呢？觉得有可能吗？如果我输了，你叫我干什么都行。喂，兄弟，你要跟张教练打，谁要过我这一关？如果连我都赢不了，你没资格跟他打。就你？对呀、啊，敢不敢？那我先陪你玩玩吧。来吧，来，来，那就开始了，让你先发。行。没有。那当然可以啊。